跟着老冯去吃肉，今天咱们探一家新店，是不是看着既熟悉又陌生？这是我们老冯烤羊蝎子在杨桥新开的一家店，筹备了挺长时间了，终于灯亮起来了，马上要试营业了，走进去瞧瞧吧，看看准备的怎么样了。怎么样去了？敞亮吗？哎，今天这怎么一个人没有？下班了吗？人呢？ Hello， Hello， 原来都聚在这儿吃上了啊！这是我们全体员工，由我们贺总带队啊。几号开业呀？1月8号开业。谁是老板？贺总是老板。贺总是老板。贺总是老板啊。我们是背后支持者，真正的老板贺总啊。首先感谢冯总啊，能给我们这个机会，做这个老冯烤羊蝎的餐馆。历经了2个多月的这个艰辛的装修开拓，我和杨总呢一起，同时跟伙伴们一起迎来了开业倒计时。在这儿呢，我也祝愿2024年杨桥店生意兴隆，一切顺利。杨桥店开业大吉。